这长相这身材，到底哪点差了？攻略皇帝这么久，他却躲我跟躲瘟神似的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现在的身份是太后？对啊，皇后重生，贵妃穿越，大家都带外挂，凭啥就我要当舔狗攻略女？每次打牌输了就想翻脸，我早就算准你这招了。我这把眼看要回本，你诚心捣乱是吧？居然被这2个女人识破了，看来下次得琢磨点新战术了。哼，我是那种输不起的人吗？你居然还敢出老千，这叫策略。读书人的事儿能算偷吗？别理他，都输了半个月了，偷牌都赢不了的废物，跟他计较什么？不玩了！我跟你们这种混日子的不一样，我肩负重任。不就是攻略皇帝吗？9年了都没动静，听姐一句劝，放弃吧。我这长相这身材，到底哪点差了？攻略皇帝这么久，他却躲我跟躲瘟神似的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现在的身份是太后？对啊，当年我在冷宫捡了个皇子养大，他当了皇帝，我自然觉得该轮到我享福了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我当然是要当这宫里最有权势的女人。皇帝诏曰：封允只为太后。原来最有地位的女人，除了皇后，还可以是太后。那又怎样？反正又没有血缘关系。我就大他5岁，在冷宫里一把屎一把尿把他拉扯大，现在让他报恩怎么了？人家报了呀，这不是封你当太后了吗？我要的根本不是这种养老式报恩啊！你想在皇宫里玩禁忌文学，挺野啊！我记得前世你被大火烧了3天3夜，皇帝下的手？不是，是我干的。上辈子我发现太后对皇帝动了歪心思，就直接放火烧了太后。事情败露后，皇帝下旨把我给处决了。现在重活一世，我只想躺平，爱咋咋地吧。这破事儿老娘再也不掺和。皇帝肯定心里有我，不然怎么会为我报仇呢？我杀的是当朝太后，她用的国法，你别自作多情。想确认她的心意还不简单，直接试探一下。太后娘娘想不想要个男人解解闷？这个身体不行，这个私生活混乱，还有这个，上个月不是刚办完丧事吗？英气逼人，气宇轩昂，这个不错。贵妃路子真野，摄政王的画像都敢弄来。母后，您这又是唱哪出？这可是朕的小皇叔。我本来对摄政王没想法，但看到皇帝那副不把我当女人的态度就来气。按辈分论，我和他是同辈，怎么就不能有点想法？恐怕不行。按规矩，这也是你小叔子。皇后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母后别闹了，朕费了多大劲才保住你这太后位子，别再招人非议了，全是些平庸货色。别急，还有更带劲的，都是今年刚冒头的青年才俊。你们2个没良心的，也不说来帮忙。贵妃最近日子过得很滋润。臣妾参见陛下。一个皇后，一个贵妃，整天就知道打牌，成何体统？就是，哀家也觉得你们太不像话了。尤其是你，身为太后还带头鬼混。来人，把这些画像全部带走。完了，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别丧气，我还有私藏，这可是极品。还是温热的。咦，不要就还给我。别呀，先看看再说。他竟然能同意？那当然，我可是亲自去问过本人的。他们2个该不会……抱歉，忘了做背调，我再换个目标。就选他了。这恐怕不太合适吧？确实不合适，那是我亲哥。就这么定了，我这就去安排。沈大人穿这么少，不觉得冷吗？贵妃说这叫要风度不要温度，这些消息可是我花钱买来的。先进暖阁坐会儿，冻坏了身子可不是小事。其实我想请你帮忙演场戏，看看皇帝对我到底有没有心思。万一他真的没那心思呢？那我就死心了呗，反正都等了9年，也不差这一次。如果他心里没你，不如跟我走吧。当年你在国子监门口拦住落单的我，给小皇子教书，这些年我们互相扶持，也算老相识了。我不能看着你在这深宫里耗上一辈子。我有皇后和贵妃陪着，日子也还算舒坦。真的舒坦吗？堂堂太后竟然戴个鎏金的簪子，你到底输了多少钱？真金太沉，我觉得这种工艺的更有格调。别戴了，这玩意儿显老。快还给我！我的首饰全拿去抵债了，就剩这么一个能充场面的了。沈修，你别闹，那只真金凤钗是封后那天皇帝送的，万一被他知道，我就死定了。
母后也知道自己要倒霉了，看来朕来的不是时候，老师都要变继父了。臣还没打算那么快。你是来送披风的？朕担心母后受凉，没想到母后已经找到取暖的人了。那是太后给臣准备的，麻烦陛下亲自动手了。老师穿这么少，想必是不怕冷，何必多此一举？臣虽然强健，但架不住太后的一片心意，怕臣冻着。老师年纪大了，还是注意点身体。陛下，臣与太后可是同岁，合着在这绕着弯骂我老呢？母后，朕不是那个意思。老了，毕竟是带孩子带的。我靠，好多钱！那个疯子昨晚突然发神经，非让我弹了一整夜的琴。我还以为宫里闹鬼，原来是你在那儿制造噪音。你这脸怎么弄的？还能怎么弄？弹着弹着睡着了，直接刻琴寻上了。笑吧，等会儿把钱输光了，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。太后不是输的只剩假首饰了吗？打算空手套白狼。瞧好了，这是什么？天哪，皇帝终于舍得给你拨款啦！别管谁给的，赶紧开局。就打这张。这幻听挺严重啊，怎么听着像那个狗男人的声音？陛下，您怎么来了？朕听闻爱妃在此，特来瞧瞧。你们尽管玩，当朕是空气就行。打这张。陛下，这张不能打，太后正等着呢。朕想让你打这张，不行吗？行行行，陛下怎么高兴怎么来，就是图个乐子。赢了赢了，拿钱拿钱！皇上你是不是诚心的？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？贵妃，注意你的素质。你让老娘都输光了。输光了正好，省得天天在外逗留。回宫准备侍寝吧。陛下，臣妾也回宫了哈。今儿玩的爽吗？爽啊，难得赢这么多。你这第一桶金哪儿来的？哦，那个啊，沈修送的，他怕我输得太惨，没饭吃。你跟他关系都好到这份上了，又是添衣服，又是给赌资，这很奇怪吗？当年在冷宫，咱们3个人不就是这么过来的？沈修在国子监念书时，没少受权贵子弟的排挤，从此留下怕冷的病根。我帮他把衣服烘干，求他给年幼的皇子辅导功课，他答应了。那时候陪着我的只有姐姐。以前落魄时叫姐姐，现在显赫了叫母后。你现在的身份是太后，应当跟外臣保持距离。天要下雨娘要嫁人，你这个当儿子的管得着吗？接下来的日子，皇后和贵妃都很少露面了。宫里传得沸沸扬扬，说贵妃受宠，皇后失眠。听说有天一早，皇帝前脚刚走，皇后后脚就带人抄了贵妃的宫殿，那把贵重的名琴，琴弦都被一根根崩断了。后来这俩人一见面火药味十足。你是打算让我搬家，还是让我自尽？半个月了，天天在那乱弹琴，你有病啊！你以为我想啊？我根本就不识谱，是皇帝硬逼着我弹的。瞧瞧，手指头都起水泡了。皇帝居然有这种怪癖！我有主意了，保准让他再也不想听曲儿。姐姐，咱们的苦日子要到头了，别白费力气了，他已经睡死过去了。今晚就让他住你这儿吧，我还得回去接着战斗。第二天，贵妃在宫里办起了琴艺培训班，还是速成的那种。这也叫抚琴，简直是噪音。陛下就喜欢这种另类的格调，你有意见？大家伙一听，学得更起劲儿了。皇帝还没踏进贵妃江门，就被吓得落荒而逃。也就我住的地方偏僻，还能图个清静。晚上闲着没事儿，我也搬了张琴去院子里。这是贵妃之前送的。贵妃这审美确实没话说。深藏不露啊，母后，外头太吵了，也就你这儿能清静片刻。我会的东西多着呢，不仅是琴棋书画，我还会下厨，会跳舞。可惜你没那个眼福。这灯倒是别致的，用了不少心思吧？贵妃送的小烟儿。你是不是见不得人好？贵妃整天帮你和沈修穿针引线，谁知道这灯到底是送给谁的？就算是沈修送的又怎样？我们是多年的知交，这些琴棋书画全是跟他学的，包括这张琴也是他赠的。所以，他专门教你弹这曲《凤求凰》。误会了，是我自己想学，我就只会这一首。第二天，皇帝禁音令下达，6宫严禁弹琴。贵妃说要在湖边亭子搞个围炉煮茶，喊我们去呢。要不，咱们还是回去喝茶吧。你是长辈，你不去管谁管？你是正宫，你先去，实在不行我再上。
咱俩一块儿露面，当然是听你的。你是这后宫的一把手，真的不考虑回去坐坐？太后娘娘驾到！快撤！那是摄政王，你疯了！后宫不能乱跑。咱们好歹也是有身份的人，跑成这样，别人还以为政变了呢。差不多了，那可是摄政王跟贵妃啊。是摄政王？那他要是造反成功，我是不是就不用当皇后了？顶多是你升职当太后，我升职当太皇太后，那有什么区别？区别在于是活着受封，还是立牌位受封。死过一次的人了，我根本不在乎。也没啥，也没啥，就是我以前欠他个人情，现在他想让我还。什么人情？他想让我带他见一个人，这天下还有摄政王见不到的人。你进宫这么久，见过他没？见过啊，以前在冷宫遇见过几次。他那会儿老喜欢在那儿找宫女搭讪。不对劲啊，我活了2辈子也没听过摄政王喜欢这雕数。但我说的是实话。是不是你？所以他也问过你？那是，我好歹也是冷宫一枝花，他当然问过。你当时怎么回答？我直接跪地求饶，让他放过我。后来冷宫的姐妹都学我这招，他就不敢再来了。真相大白了，他在找人，而且就在冷宫。那个人99%就是你，找我干嘛？我这辈子过得已经够乱了。就是在找你，他说你看了就明白了。热烈码退钱？拿错了，那是我的，这个才是你的。9年了，你居然连目标都能搞错，不可能啊！我的任务明明是辅佐小皇子上位，然后当上皇后。有没有可能，那个小是指排行，不是指年纪？我虽然不搞你们这行，但我听过攻略者都有系统的。你系统呢？淹死了。9年前的一个深夜，冷宫失火，我魂穿到了一个落魄妃子身上。系统正交代任务，我拎着裙子正逃命呢，火太猛，我根本跑不出去。正好看到个大水缸，我二话不说跳了进去。水缸里居然还藏了个少年，闭着眼，脸色煞白，我怕他憋死，还给他做了人工呼吸。火灭了之后，我才知道他是冷宫的皇子。万万没想到，那系统质量不过关，掉水里就短路了。不过我还能听到最后的语音。宿主大大，咱们的任务就是把小皇子拉扯大，让他当上皇帝，最后搞个帝后大团圆结局就完事儿了，简单吧？别跑了，他会来救我们的，咱们只管等。哎呀，我不防水啊！救命！咕噜噜。原来是这样，难怪我觉得这任务怎么做都不对。原本应该是他救我，然后咱们走上帝后之路。完蛋，这9年的罪全白受了。现在咋办？陪他造反去？这日子总算有点奔头了。你先去见见人家，毕竟等了你9年。你收了多少中介费？分我一半我就去。上次那画轴，你也是收了钱的吧？难怪那次画像里面除了摄政王，其他全是一堆歪瓜裂枣。我去拿钱。你知不知道，这9年我把冷宫翻了多少遍，还以为你早就被烧成灰了。对不住啊，系统掉水里坏了，真是场误会。道歉能顶什么用？这9年我拼命刷级，硬生生把自己刷成了摄政王，专门给你准备的。我靠，你给我立了个碑！我给你烧了9年的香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要不是遇到那个穿越的，我还不知道你这太后就是那个糊涂虫。别骂了，我在冷宫待了7年也很苦的好吧？那你吃口饼消消气。不吃。那你想怎样？对我一点耐心都没有吗？这丢掉的9年怎么算？我只能抱着墓碑回家哭了。别，有话好说。那咱们下一步怎么走？我打听过了，现在只要咱俩成亲，这任务也算圆满，咱们都能回家。成亲？可咱们没啥感情基础啊。我有啊，我对你有一股深深的悼念之情。可我是太后，这身份不合适吧？没关系，我这个摄政王平生最大的爱好就是娶太后。到底是谁在攻略谁啊？难道你心里已经有了小皇帝，或者是那位审计者？你能体会那种发现离世9年的亡妻尚在人世，他却想另寻新欢的滋味吗？这家伙说起情话来真是一套接一套的。你想多了，我正跟皇帝闹别扭，他断不会放我出宫。无妨，论起仗势欺人，我最在行，大不了跟他抢。不过你明白你们争吵的根源吗？这你也晓得？难道宫里到处都是你的眼线？因为他并非你的良人，9年光阴，你们都未能交心，而我只需见你这一面便认定你了。原来他才是任务目标，原来系统没坑我，这任务真的没难度。发什么愣呢？攻略对象是我，你不乐意？我只是觉得不可思议，
咱们居然都互相知晓对方。因为你绑定的这个系统技术太菜，剧情太烂，高层为了挽回颓势，特意增设了攻略对象体验端。为了不让攻略者心理失衡，系统一直隐瞒了攻略对象端的存在。太后贵为天下之母，定见过不少奇珍，这是我府上最贵重的宝贝，你且收下，全当聘礼。你真打算娶我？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现在这日子好歹还能过得下去。既然遇到了我，你就不用再将就了。上次选秀那么多画像，你就没瞧上我一眼？大概是画像没能画出你本人的风采。那可真遗憾。听闻你方才去见沈修了，躲什么？我又没怪你，我只是感叹你我之间总差了那么点缘分。当年要是冷宫梅那个小傻瓜，一见我就喊王爷饶命，我怕是早就寻到你了。先回去待着，等我来取。若是有空的话，想让我做什么？打牌的时候别死守着一张牌不放，你这脾气太硬，难怪总输钱。哼，能听牌就不错了。傻瓜，别人既然知道你要那张，怎么可能打给你？陆回，字子渊。云芷，迟到了9年的相认，总算顺利接头了。还是当攻略女好啊，起码有个奔头。我这重生回来的，只能在这儿等死，指不定死后还得重来一遍。你起码是在自己老家，我们这种穿越过来的，运气好死后能回去，运气差的这辈子就交代在异乡了。我还天天羡慕你们呢，想干嘛就干嘛，不用围着臭男人转。谁不知道我们这种做任务的，私下里都被叫做舔狗。我辛辛苦苦当了9年保姆，你们瞧瞧，最后混成了太后。你懂这种荒诞感吗？想换身份找我啊，这皇后谁爱当谁当。唉，我就想摸摸手机，看会儿视频。今天咱们聚在一起，是为了我们的挚友。对了，你到底叫啥？算了，这不重要。刚才那些眼泪都白流了，合着连我名字都没记住。为了咱们的好姐妹太后，中间忘了，直接祝大家发烂发臭。这话啥意思？你们这又是唱的哪一出？想喝孟婆汤，去后边排队，小伙子。客官你好，我是孟婆。快看啊，这儿有一条纯金的大灵里，要不要尝尝花生米？这位妹妹是？直接把我贬成才女了。早知道昨晚当孟婆的时候该甩她2巴掌，这皇后就不必当了。既然太后你不想干了，皇后你也不想待了，我也只是个小才女，不如咱们撺掇摄政王造反，带咱们远走高飞吧。这主意妙啊！你早干嘛去了？以前我毕竟是贵妃，日子混得还算滋润。我不太想搞造反这套。姐妹们，她也没坏到那个份上，她在前世弄死过我，她还成天折磨我。她只是拒绝了我。说实话，咱们仨其实都有点不太正常。你这是玩受害者有罪论呢。皇后上辈子是纵火犯，贵妃你忽悠摄政王，只有我最安分。皇后就算了，我可是被拐卖的可怜虫，哪像你是个丸养成的变态。我那是为民除害，贵妃确实是诈骗犯，但你确实是个丸养成的变态。我要娶太后。岂有此理！虽然太后连先皇的面都没见过，但名分上依旧是先皇的女人，这有违纲常伦理。宋御史说的有些道理。听说了吗？宋御史和他寡嫂那事儿太劲爆了。来来来，宋御史风流轶事，人人有份。这个，你看这个。我要娶太后，上次没准备好，这次受御史大人英雄事迹的感召，打算再接再厉。太后毕竟是陛下的养母，身份尊贵，绝非寻常女子。纵观史册，只有太后下嫁，断无臣子迎娶之理。母后最近日子过得可真充实啊，前有沈修，后有皇叔。还好，反正我也没搬上。你能不能听听重点？听到了，你回去告诉陆回，我答应嫁了。终身大事，你当是过家家呢？我比谁都认真。要是我不准呢？我才当了2年皇帝，这天下人以后还怎么看我？怎么治理国家是你的差事，而我只想跟陆回过日子。我对你压根没那种心思，以前那都是误会，我是铁了心要嫁给陆回的。事到如今还要骗我吗？我已经低头了，还是说你当真变了心，觉得他比我成熟有权势，你们一见钟情了？算了，豁出去了。皇上，我并不是原先那个云彩女，我进冷宫是为了完成一个任务。当初以为目标是你，才费尽心思讨好你。前阵子我才晓得，我该等的人其实是陆回，只有跟他成亲，我才能离开这儿。无论是你还是陆回，我都没动过真情。我想要的不是爱，
只是想回家。为了掩饰你移情别恋，这种瞎话你都编得出来？得，完全是鸡同鸭讲。还好我有证据，系统对不住了，我得再放一遍你的临终遗言。宿主大大，咱们的任务就是把小皇子拉扯大，让他当上皇帝，最后搞个帝后大团圆结局就完事儿了，简单吧？别跑了，他会来救我们的，咱们只管等。哎呀，我不防水啊！救命！咕噜噜。他这是把我关起来了。太后，皇帝在早朝上当众宣布，太后因为受不了摄政王的羞辱，气得一病不起，命悬一线，朝野震动，百官跪了一地。摄政王压根不信这套，托我来打探，才发现你被严加看管了。你跟皇帝到底吵啥了？他居然在外面咒你要死了。他说他喜欢我，我给拒了，估计是气急败坏了吧。你追了人家9年，临门一脚把人甩了，还要嫁他叔，换谁不急啊？别把当皇帝的想得那么情深意切，他这是在拿太后当枪使，想借机整垮摄政王的势力。摄政王若是真把太后逼死了，这辈子都得背上骂名。可你这人还活蹦乱跳的呢。我也没病啊，没猜错的话，过2天我就该薨了。猜得不错，上仪宫那边已经在准备后事了，听说棺材都备好了。现在路有2条，一是留在这儿跟皇帝玩虐恋，二是跟着摄政王出逃搞个大团圆，你选哪个？这有的选吗？感觉哪条路都是火坑，留下来跟皇帝纠缠肯定不行。可要是跟着陆回跑了，那就等于是当众扇皇帝的脸。全天下都知道我15岁进冷宫，带了皇帝7年，他登基后又是封太后又是尽孝，要是让人知道他软禁太后构陷皇叔，这江山怕是又要起波澜。你倒是挺替那狗皇帝着想，这也不行那儿也不行。他不是在保皇帝，是在保着天下的安稳。还是皇后知我心。你还是走吧，要是真能回家，这儿就算天塌了也跟你没关系了。走吧，陆回要是跟着走了，这儿也就清静了。回想起这9年的日子，真就像做梦一样。我刚掉进那大缸遇见皇帝时，才15岁。那时候冷宫日子苦，没钱塞红包，经常饿肚子。那管事太监还想占我便宜，我也只能憋着。后来小皇子发现后，搬起瓦片就把那太监的手砸了个稀巴烂。从那以后日子更难了，我俩经常背靠背坐着，饿得两眼发黑。第一次在门口遇见陆回，我还没满16，听太监嚼舌根，说那贵气的小王爷专门来冷宫寻乐。有人要飞黄腾达了。我当时吓坏了，没敢看他，只是跪在地上求饶。遇见沈修是在甬道里，那年我17，我在冷宫后头给他烤衣裳，问他是不是被谁欺负了，他不说话，我就让小皇子偷偷跟着他，把那几个坏拍的名字全记下来。等那几个人值班，我换上白衣扮鬼，吓得他们连滚带爬。17岁之后，托沈修的福，我总算不缺钱花了。沈修教皇子念书，我就琢磨中午吃红烧肉还是炖鱼。直到19岁，小皇子正式走出冷宫，去了皇帝身边。我闲着也是闲着，就跟沈修学点才艺。20岁那年，我学会了凤求凰。后来沈修当了官，不方便总往冷宫跑了。又过了2年，小皇子登基当了皇帝，我也搬进了这华丽的寝宫，成了最年轻的太后。然后就认识了重生的厌世皇后和穿越来的傻子贵妃，不对，现在是傻子才女了。那我啥时候去给摄政王捎信？你把这玩意儿给他，告诉他我不嫁了。要是他这还愿意送我出宫，我就在这儿等他。万一他不答应呢？如果不成，我会在咽气前留封信，就说我不是被他逼死的，让皇上别为难他。你这是打算假戏真做？出不去这宫墙，我这辈子都得被人拿捏，还会连累陆回。这话我真传不了，这不是害你吗？他们2个肯定都不想让你出事。别哭，我相信陆回的人品，刚才说的只是万一。别怕，你要是不敢去，我替你走这一趟。我去，还是我去吧。搞定了，姐妹们，他说今晚就派人来接应。先进屋，外头冷得要命。云芷，快，时间不多了。摄政王的人已经趁着禁卫军换岗的空隙前进来了，你赶快走，迟则生变。糟了，皇帝过来了，这下全完了，咱们该怎么办？我不走了，我要是这时候跑了，你们2个都活不了。还记得我前世是干什么的吗？送火饭，把这儿点了，皇帝肯定进不来，咱们趁乱开溜。要走一起走。谢谢你。收到你的信，我差点心碎，你就宁愿死也不嫁我？
你以前说成亲就能回家，是不是忽悠我？我的任务可是得完成2条件呢。我也没坏心眼啊，咱俩本来就是一对，你嫁给我，想回家我帮你坐上那个位置就是了。你若是不想动那小子的皇位，我也没那个野心。我就知道回家没那么容易。既然这样，嫁不嫁谁又有什么要紧的？那你打算去哪儿？跟姐妹们去浪迹天涯。大恩不言谢，咱们姐妹肯定记你一辈子。多谢王爷成全。昨晚太后寝宫失火，太后不幸归西，皇后和才女侍奉在侧，也跟着去了。走吧，你们自由了。头一站去哪儿？杭州还是扬州？看西湖还是瘦西湖？怎么全是西湖啊？东湖不行吗？东湖在哪儿啊？